好，放松一下，来看到的是陈奕迅呢登上了台北小巨蛋，大幅调整曲目，重新的彩排，替台湾歌迷来量身打造全国语版本的演唱会。白色星星装不改帅气风格，歌手陈奕迅的歌声粉丝嗨翻，只能独自清楚尽量喝醉，我爱过的人没有一个留在身边。随着旋律左右摇摆，忘情演唱独特的城市唱腔，一首圣诞节，台下听得如痴如醉。只能独自清楚尽量喝醉，歌曲 K 歌之王，绚烂灯光效果，陈奕迅坐在舞台中心缓缓升起，深情演唱。我已经相信有些人我永远不必等，所以我明白在灯火阑珊处为什么会哭，你不会相信嫁给我明天有多幸福。我们先85吧，平均还要高一些了，但还没到满分。我觉得30首脍炙人口的情歌轮番放送，陈奕迅特别替台湾歌迷量身打造全国语版的演唱会，结束今年8月香港25场连唱纪录。28号，陈奕迅将转战高雄巨蛋，让全台粉丝一同见证独一无二的歌神魅力。我心一想在的陈奕迅，沈永伦台北。